大家好，我是林德燕。现在录影时间是礼拜五下午的2:46，大涨221点，最多涨到334点。这一波涨了多少？快2200点哦，快2200点哦。很多人还在看空，还在说是空头的反弹，都涨到2200点了，你还在看反弹？好，那就大错特错了哦。但今天台北股市涨那么多，因为美国在电子盘的部分大涨了，目前是748点，最多的时候涨到900点，可以跟细趴熔断。昨天美国股市没有那么好啊，你看昨天美国股市的部分，昨天道琼只小涨33点而已。你知道美国最新的确诊人数？啊，美国最新的确诊人数67万人，好可怕啊！我告诉 Combo， 哎，不到一个月时间而已。你看我们最一开始在谈的时候，上个礼拜四哦，43000人，就人越增加，股市越涨，到昨天已经67万人了。你知道我们礼拜四，我们昨天在讲的时候是63万，对不对？我们昨天在讲的是63万，一天而已，一天而已，4万人，增加4万人。那疫情越严重，股市越涨啊，股市越涨。你有报仇对不？去2200点嘛，你有报仇对不？那美国股市昨天开低走高，从跌400点回来平盘。昨天美国发布了上个礼拜初次申请失业救济金人数多增加了520万人，你知道四个礼拜连续四礼拜增加2200万人，哦，好像在坐直升机一样，还会再增加。可是股市没有因为这样利空而被打下去，反而开低走高回到平盘。那昨天美国开低走高回平盘也没有很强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今天亚洲股市全部都狂奔啊？全部都狂奔。昨天美国银行股还是跌3-4%，石油公司还是跌4-5%。这两个重型部队一压，道琼要涨不容易。可是纳斯达克跟费城半导体昨天分别涨1.6%跟2.6%，什么原因？台积电的功劳。台积电真的不简单，一支台积电不但撑起台北股市，也救了美国股市。昨天美国股市跟台积电有生意往来的啊，亚马逊，包含 Intel 啊，甚至于微软、高通、AMD、NVIDIA 全部起2%-3%，所以台积电昨天那份数据太强了。第一季 4.51 创单季新高，大立光原本预估第二季啊会比较差，所以大立光自己打自己的脸，所以大立光涨不动。台积电预估第二季虽然会下滑大概 1% 而已啊，大概 1% 而已，所以台积电第二季预估大概 EPS 应该还是会有4块钱的 EPS， 所以台积电一涨，把美国股市的科技股跟他有生意往来的一起扛上来，所以台积电真的是台湾的护国神电啊，啊，真是护国神电啊！那对于整个全球的贡献也蛮大的，可是这个都不足以来撑起亚洲股市的大涨，因为你台积电好，跟日本、跟南韩也没有直接的关系嘛，对不对？跟大陆也没有那么大的影响力嘛。那为什么造就成今天亚洲股市南韩涨3%，日本涨3%，香港涨400点啊，大陆就比较弱一点，只有 0.5% 而已。什么原因？其实真正的功劳还是在川普。川普最近每天都在发言，一大早就发言了，我们的早上他们的晚上，一大早就在发言了。那是真的那么用心，还是为了选举？我想选举的成分还是居高啦，才会一直在露脸，每天都在讲话。今天一大早川普就说5月1日啊，我给吹美国要全面拼复工，
哦，这是大家期待已久的。不然你不动，整个经济就不会动嘛。可是他又把权力下放给各州的政府，因为被骂了，你又不是国王，你又不是皇帝，你没有绝对的权力，哦，所以川普也从善如流，把全部权力放给各州政府。可是各州政府现在已经有六七个州啊，包含纽约州啊，这个都已经表态，至少等到5月15号再说，看疫情能够控制住，他们才会恢复。当然有些州疫情没有那么严重的啊，就是积极的想要赶快恢复，赶快复工。所以5月1号的全面复工其实是有变数的哦。啊，可是川普的积极度让市场也是表现比较兴奋。那更重要的是什么？更重要的是今天也传出来瑞德西韦有效。因为最近美国在对于这些肺炎病情的人啊，用瑞德西韦下去治疗，听说得到不错的效果。所以这个消息传出来之后，瑞德西韦昨天才涨 2% 而已，今天在电子盘部分大涨了 16.4%， 这个才是造成亚洲股市今天全面大涨的原因。你知道武汉肺炎虽然说美国已经67万人，六七万人是很多啦，可是跟去年美国的流感1200万人比较起来，小巫见大巫嘛，对不对？去年1200万人也没有到处在封锁啊，也没有在封城锁州啊，马龙博啊，而且死的人数还比这次更多。为什么？因为流感有药医嘛，这次武汉肺炎还没有药医，所以让大家比较恐慌。那如果瑞德西韦有用，有药可以医这个肺炎，自然而然大家就比较宽心，大家就敢出来上班。所以今天那个消息才是真正带动亚洲股市跟美国股市大涨的原因。那真的有用吗？因为目前依照很多啊国家的一个预估，真正药要出来还是要等到年底了。目前还在测试阶段而已啊，目前还在测试阶段而已啊，所以你也不要兴奋过头，还是要小心谨慎才可以。好，今天台北股市的部分来看台北股市齁。今天台北股市大涨了221点，光是台积电今天一家，台积电大涨了 6%， 台积电今天大涨了 6.99%， 相当于 7%， 占指数已经占了172点，所以把台积电拿掉剩50点而已。那今天另外鸿海也涨了 2.4%、啊、因为苹果低价新机要出来了，所以鸿海也受到鼓舞，鸿海涨 3%， 占指数8点。今天台硕世宝、台硕南亚、台化、啊、今天也都全部起来了，那这个对于指数也是有贡献的。更重要的金融股，今天金融股也背起来啊，在早盘金融股涨的时候我就跟大家讲了，金融股起来了哦，要注意哦，要小心哦。所以今天一大早第一波9:30的行情是电子股，第二波9:30到10点是银行股全部攻上来，中寿、富邦金、国泰金转波拢起2%。我看到这一幕我马上跟会员讲，小心哦，拉金融股这是一种陷阱，多头的陷阱。你看很多人看到今天大涨给你新高量2300亿，是最近这段期间以来啊，这大概一个月以来最大的量。很多人看到这一幕全部冲进去了，想个冲动啊啦。今天这种行情我一看就知道了，我看到金融股一起来就跟会员讲，多头陷阱，小心杀电子啊，小心杀电子。果然你看金融股一起来之后，大盘从涨334点一路回到剩下涨177点，那该都起未起啊。不但这个样子， OTC 指数从涨 2% 一路杀到变平盘。你知道今天虽然涨220几点，可是跌的比涨的还多，跌的比涨的还多。尤其在电子股的部分啊，尤其在电子股的部分。你自己看今天整个盘涨200多点，结果是一片绿油油的啊，一片绿，有没有？一整片电子股都绿油油的啊，一片都是绿油油的，跌的相当的多啊，一片绿油油的，跌的加速非常非常的多。
所以就跟会员讲，千万不要去追，尤其涨超过 50% 的股票，那不可以堆的，那要买、啊、那个要卖。所以你今天如果追进去了啊，买不对，你就麻烦了、哦、啊，你就麻烦了、哦、台积电大涨，你看台积电这一波其实把今天加进去才 30% 而已，不含今天才 23% 而已，所以说涨 20% 业绩好的你可以买。鸿海这一波更少啊，鸿海这一波只涨了10%而已，鸿海刚去13%而已，所以鸿海13%可以买，会补起啊，起啊50%你就要睡你啊。你看今天很多原本强势的股票，对，宏康打到跌停板，哎，这原本上强的股票呢，今天趁这个机会变大跌。博智最近也是很强的股票，昨天涨停，今天打到快跌停。3373热映也是最近很热门的股票，打到跌停。4171瑞基啊，也是最近很强的个股，今天也是打到快跌停板。那5471松汉最近也是很热门的话题，今天也是逆势杀下来。所以今天你看大气，你乌白买的吼，多头陷阱，你八成要赔钱啊，你八成要赔钱。所以听李德燕说的，起50%你才买就对啊，涨50%你卖就对了，一定会回来的。这行情是轮动的格局，你看广华涨60%，我们都卖掉，都卖去啊，对不对？汉语博德这么强的股票，起55%，涨了55%，对，汉语博德涨了55%，卖就对啦，今天是开高走低。2367耀华，那起50%，我们顶礼拜卖掉，拜三又涨停，啊，有会员说啊，老师被洗掉了，好可惜。我说没关系，三月营收不够强啊，我们安心为主，哪没差就红一，结果它涨一天而已，昨天爆大量，外资卖了10000张，今天就到头杀了。所以上强的股票一支一支拢会来，起啊50%你来买就对啊啦，卖想伤多啊，不要想太多。你看我今天连中寿，银行股里面最强的中寿，40几%。我今天趁上来的时候也跟会员讲 20.2 先卖再说，先不会再供探20几%，有什么不好卖的，现在再买嘛。可是我要跟大家讲哦，中寿后面还有个 K 哦，我现在只在做差价，压回来再买就好啊，来高 Q 的后，那富邦金国泰金啊，今天也都跟着把指数给垫高上来啊，这五来弄也才 Q 诶，指标有点高你不要去追高，这个指标有点高，你买去堆 ，rag kill 的后啊，现在再买就好。你看今天 MOSFET 的部分也全部都开高走低啊，转波龙翻黑，今天很多电子股全部都翻黑，尤其什么？你看我特斯拉，特斯拉继续涨，茂联我前两天185卖，对不对？今天是不是开高走低了？有会员说啊，老师特斯拉在涨，我们卖错了，要不要买回来？我唔免急，起价股就趴拢在卖就对啊。你看今天收179，啊，我卖185的，嘛就好的，嘛有差价啊，等来再来 Q 就好啊嘛。再好的股票涨到50%，你拢免插伊，拢先来卖就对啊。今天文茂也是开高杀低，对，文茂5G的文茂已经攻不动了，有没有？很明显。那、啊、今天包含双红也是开高走低，啊，我105卖，嘛就好的啊，赚40几%，免再客气嘛，对不对？5G 下来都再接就好。今天操纵更是大跌啊，这起67%的股票，今天联茂也是大跌。哎，五 G 在今天这种行情里面竟然是开高杀低，全部都呈现下跌的，代表这个行情有问题嘛，有问题嘛。我给大家看过齁，我给大家看过齁，加权指数的部分现在已经开始进入严重套牢区了，10400之上开始进入严重套牢区了。所以你要水利，你要危机意识，唔好等下这个时阵啊，搁等下后边堆迄落器官的股票。你如果没涨到的买，我没意见啊，我支持你。赚大钱诶，个月加起10几%、20%，你不会话紧。可是啊，起啊50%，你都唔好去望啊。你看群联也是涨50%了，最近全拢袂叮当啊，你个月买都唔对啊嘛。
啊，再去买就不对了。所以很多涨超过 50% 的股票，弄卖去的堆啊，弄卖去的堆。VHQ 过来去跌，啊，这继续来补去，北米才6倍而已啊，真假跌。你看最近很强的博智，今天也大跌，博智大跌7%啊。所以千万不要去追高，这是一个多头的陷阱啊，这是一个多头的陷阱。往底部的绩优股去布局，往底部的绩优股去布局。银行股的部分可以，因为银行股普遍都涨大概10几%、20%而已啊，可是也不要追高，苦来该来不会的后啊，苦来该来不会的后。今天全部都是靠这些大型全职股，台积电、台硕世宝、鸿海啊，银行股把盘给撑上来，反而 OTC。中小型股的部分啊，中小型股的部分 OTC 打到变平盘，所以这个行情你要小心啦，不要大家一直堆堆到上尾啊，堆到上管去齁。今天防疫概念股也受到资金的排挤啊，也是全部都翻黑，对，包含2492华新科，对，前两天大家都说哦涨价涨价，我讲卖想法多，55%金卖就对啊，国巨57%金卖就丢啊！你看国巨也供不出去的、啊，所以这个行情不要急，等压回来。如果涨到50%的个股，包含5G的股票都一样，单一来个供啊，单一来个供啊，除非你能够找到去年赚大钱、股价底部刚开始的，还或者高的，我都鼓励你买，要用心找啦，因为普遍现在都到40%、50%，到40%的危险嘛，50%就爱卖啊。还要找那20%的，真的要用心找，不是那么容易。没关系，把这个工作交给林和燕，我来找，我找的股票一定都是最好的股票，最好的股价在底部的，我带你来买，咱一支一支慢慢走。那涨高的个股，等它回档之后，我们再来逢低再捡便宜货。要养成这样的习惯啊，不要每次都在追高追高。林和燕从来不追高，我只买底部的绩优股，囤积绩优股588。我来找50%的股票，咱到底来谈，一支一支一起来发发。我们的副专线02-2392-3988，02-2392-3988，祝您操作顺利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